太少了！到宁夏来吃到最爽的一顿面，刀大嘴。现在呢，我们是在狮嘴山的惠农区啊，惠农区的这个肉拌面特别厉害啊，这儿还有一个叫什么辣椒饼，是吧？ 传说中特别辣，特别辣。咱今儿个就是辣椒饼配这个肉拌面啊！你别说这地方小，吃的还不少。这目光所及，全是各种小吃店。咱来这儿买个辣饼，然后去点面。你好，老板。咱这儿有那个那什么辣饼有没？有，啥饼我家门上吃的。那各来一个呗。我是从西安跑过来找美食的。哦，这是抹酱的。这是小时候吃的那种的啊。 是这样子，我们比较能吃啊。这个酱看着太厉害了，这就不刚熬好的一塌锅啊，每天都辣椒都不够卖的。这就是干辣椒，干辣椒。我去，先给你抹一下啊。这多弄，果然能吃辣。好，这就行，谢谢谢谢，全是面馆，一家挨着一家。 这惠农区果然是面城，咱是这个秀园特色手工面。各位坐这儿。哇！大宝茶，这就是他们店免费给你的饮料。没见过这么大的，这边的店都特别实在，你发现没？凉菜免费吃，好舒服呀！面上来之前先吃个这辣椒饼，看一下兄弟们，看看。 呵呵，吃个这还能吃冻面吗？太好吃了，一口定乾坤，这叫孜然芝麻辣椒，太惨了。哎呀，它好像烤出来那个味道，炸的还抹的那个辣子，那太香了，太好吃了，真的好吃，它叫辣椒，挺香的。哎，还有这。 我这吃的太硬了啊，炸的有点少了，不一样的风格。这个酱有点像那个你吃那个煎饼里边抹的那酱，这也好吃。没有那种大椒饼那么惊艳。我见身边可是围了上百家面馆啊，所以这家面可不敢不好吃呀。哇，这碗！ 这边所有的这料跟辣乎乎很像，嚼不开，我料太多了，哇！先不着急吃蒜啊，先来口面。哇，过瘾！这还好，老板提醒啊，正常辣，要是多辣的话，我今儿从这个惠农区出不去。看这大肉片子，兄弟们。 扇草的这个肉臊子，这个肉还烫嘴，是特别过瘾。这种卖相的面我没见过，但这个味道跟辣乎不一样，它那种香辣味儿。这简直就是辣酱里边泡着这个面，你看，它这里边还说豆腐啊，老豆腐。这边面馆都这种新蒜，特别好吃。惠农这边太实惠了，吃啥都给你送泡菜。 嗯，怪不得这个泡菜啊，跟这太搭了，解腻。这再好吃，你吃到底下都会腻。它这个酱看着肯定咸，但你吃到嘴里啊，刚刚好。西北这面都做得好，就面本身都特别筋道，对吧？没踩过坑，就目前来说。然后再加上宁夏这肉又好，对吧？你照这个肉量，这面多少钱？老板，这个肉量是多少？ 三两，哇，那这个三两肉好多啊！现在，嗯，你吃一盘涮肉有三两吗？那一盘，没有，那这碗面卖上个40块钱，不过分，多少钱不知道，还没问，没结账。宁夏绝对是女孩的天堂，这个风格是口味啊，绝对是女孩的爱。你来惠农区，就这碗面把你安排明明白白的，太美了。 吃到底下全是料，这还能再下上一斤面。到宁夏来吃到最爽的一顿面，意犹未尽。以后我还要开车来再吃这个面，太香了。泡饼，哇，这才美。
我要去买馒头蘸着这吃。